兄弟们，我们已经在这个地方抽了2天的窝子了，昨天下午终于看见有口了，我感觉今天指定能爆货。走。完了，我的窝子被占了，这可咋办呀，家人们？这怎么办呀？走，我们去问一下，看他们口咋样。哎，大哥，你干嘛呢？你这口好吗？还可以。我在这儿抽了2天的窝子了，我昨天下午口挺好的。我在这抽了1上午了，这还。不是，我就想问一下你口咋样？还行。哦，昨天下午就看见口了，你咋还没钓上来呀？你都抽1上午了，你咋还没钓上来？都1上午了，你咋还没钓上来？你还钓鱼了呗？哟。啊，这不是在这儿抽了2天了吗？就你在这身边，还有抽点用的。哎，大哥，你别看不起人好不好？我50家的鱼我都钓过，我就看你这老没口，你看怪着急的。有本事你来。那我在你旁边跑呗。随便，只要不影响我跑杆就行。那大哥都这样说了是吧？那咱现在开始，咱先收拾东西，开始抽。我们现在先给他开个饵，这一整包都给他倒进去。这个红牛的杯子，给他整上3杯。快速搅拌。咱们先让它醒一会儿，趁这个时间，咱们把钓台什么的弄一下，收拾东西。现在限制搭配加4，先用猛攻的7.2。哇塞，这么多泡泡，来鱼了这是！来了！我天！啊！哎呀呀呀！哎呦，还是野河的鱼有劲儿呀，家人们！哇，这是个什么？这个完了！往那测一下。我的天哪，这是什么？来了！是一尾小花鲢，来，别非常时间要上来了。我去！有帮忙吗？哇，这个有多大？这个3个节。还缠线了，他把大哥的线给缠了。哎我去！来，家人们看一下，小花鲢一尾怎么样？我就说吧，今天肯定有口。来，下货！